Hello， 大家好，我是 Alden， 今天和大家分享通过 Update Server 来部署免费的代理节点。首先打开它的网站，它这里只提供了通过 Dico 的第三方登录，所以你需要先注册一个 Dico 的账号，我这里已经注册过了，然后点击这个登录，点击授权，登录成功之后，你就会看到这个页面。它这里目前最多能创建两台服务器，内存最多是 2GB，CPU 最多是 80%， 然后硬盘最多是 40GB。点击左上方的创建一个 server， 填一下最基本的信息。我这里创建两台的话，你就要填一半一半就可以了。然后下面这里选择这个节点。目前只有一个是免费可以使用的，我们选中第一个，然后下面这里选择 Node.js， 然后点击创建，它这里安装可能需要一点时间，你也可以把另外一台也创建了。OK， 现在两台服务器都已经安装好了，点击 Open。 首先你需要登录一下，因为我们是第三方验证登录了，所以是没有设置密码的。重置密码你可以点击左边菜单的 Get Panel Access， 这里可以重置密码，我就直接登录了。登录成功之后，你会看到节点的列表，我们点击其中一台。 OK， 已经来到这个控制台页面了。接下来我们下载这个代码，打开这个仓库，把代码下载下来。然后解压，我们点击这个菜单栏这个 Files，把代码上传上来。上传成功之后，我们点开 dash.sh， 我们主要还是配置这里的配置文件，把不需要的一些配置删掉。我们需要配置 Cloudflare 隧道的 token 以及域名。打开你的 Cloudflare 控制台，点开 Zero Trust， 点击 Accept， 然后选择 Tunnels， 创建一个 Tunnel， 创建完成之后，你就可以获取一个 token 了，把它拷贝下来，粘贴到 token 的配置项里面，把前面的删掉。接下来再来配置域名，选择你自己的域名，然后类型这里选择 HTTP， URL 这里需要填 localhost 8002， 然后保存，回到这里的配置页面，
把域名改一下。OK, token 这里已经配置好了，接下来就修改你代理节点的 UUID。OK, 其他就不用修改了，然后保存。回到控制台启动。如果控制台输出了节点的信息，就代表已经启动完成了。我们把这个节点信息拷贝下来。首先我们需要把前面的这个横杠给删掉。然后我们打开代理工具，把这个节点添加到代理工具里面。现在我们就可以测试一下了。OK, 页面能够正常打开， IP 也是跟我这里配置的获取这个 IP 是一样的。最后测试一下网速。我这里只跑了一个33兆的一个网速。OK, 今天要分享内容已经全部讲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